好，欢迎各位新浪网友来到新浪直播间，我是主持人赵宁。孙燕姿的第十一张专辑是时候终于让大家等到了，将会在3月8号的全亚洲同步发行。而今天呢，孙燕姿也来到了新浪，让我们的新浪网友大呼啊，天后归来了，欢迎你。Hello， 赵宁。是，真的让我们等了4年，怎么会有这么久哦？因为这还没有做好。对啊，嗯，我听说这次呢，哦，先要帮网上朋友说，我刚才就看叫 Sasha 的网友，他就说什么时候能够拿到专辑？那当然，我们内地版的专辑要跟着大家一起，就是3月8号全亚洲同步发行的时候才能拿到。对，那我这个很运气拿到的是一个台湾版，这是样本，样本哦。对对对，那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吗？可以。这是我，这是时候，可以看里面，然后后面其实是这样子，然后。可以把它拆出来，可以先让大家看里面的歌词本。嗯，这样子，黑白系列。嗯，对，是让网上的朋友，这个网友叫不知道叫啥好说。哇，真的非常的漂亮。还有朋友说这个版本和我们最后拿到手里的版本是一样的吗？一样的。嗯，那大家可以先睹为快乐。对，还有一些朋友说有4年的时间没看到燕姿了，现在再次跟大家见面会有什么激动的心情吗？现在就是因为一直都在跑通告啊，然后就是也希望说可以跟更多其他的地方朋友们见面，还是挺开心的，因为就是希望可以好好的宣传我的专辑，然后新浪微博也开了，然后也蛮多人在关注，谢谢大家。是3月1号刚刚在北京呢成功举行了这张新的专辑是时候的这个新片发布会，然后还有这个签约仪式。对，可以看到燕姿真的放弃了非常多国际大公司的邀约，选择了美妙音乐。对，那这个是基于怎样一个考虑和做的理念？其实我觉得选公司大部分是我爸在选啊，那美妙公司我觉得他们优势最大就是滚石移动，他们有很多的资源，之外，其实在做这张专辑的时候，他们就是非常有诚意，就是一直会跟我爸联络，然后我爸都会讲说，那位娜姐又打电话来了，我说哦 ，OK， 然后娜姐是我到很后面才接触到，才开始一起就是准备这张专辑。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其实当然国际公司有它的能量，但是我觉得最重要是产品吧。最重要是推出来的音乐产品的质量。对，就是你已经做好，其实应该都 OK。 那这张专辑对于燕姿来说是出道11年的第11张专辑。对，自己还当了音乐总监。是，所以在音乐方面是由自己来亲自把关的。当然以前也有，但这张就是因为没有唱片公司的资源，所以变成说从零到选歌，然后到后面的部分都比较多是自己在操作这样子。这次的挑歌过程我听说还颇费周折，因为有从300多首那个 demo 里面最后选出来这十一首歌曲。对，然后你自己有一个什么说法，就是说挑歌的时候还非常机车。对，因为其实我像我可能录了6首歌之后，我爸就说你有6首可以就是再从这些歌再挑。我说没有，我已经挑过了。我说我需要听新的东西。对，这样子，所以现在打歌大家都有点，就是大家都不知道要打哪一首，因为我每一首歌都是精挑细选，都觉得要变成主打歌，所以好像我们还没有选出第4波要打的歌曲。我想问的是，燕姿在挑歌的时候，你是凭自己的那个第一感觉，还是有时候是，有时候是因为我觉得我有时候忽略一些东西，所以会先听了一遍，然后隔可能一个礼拜再回来听一次这样子。我们来带上一个网上的新浪网友叫做木头，他说180度把我听哭了，重点是我只听了5秒钟。好厉害。
那现在很多的朋友已经可以看到一支 MV 作品，就是《世说新语》，也是最早打歌的这一。对，现在在网络上可以看到的就是这支 MV。对啊，在我们新浪网上就可以看到。对，然后我特别喜欢这首歌，真的、啊，真的，我觉得好好听。对、啊。然后它还很有意境。对，是说。就是有一些我上一些通告，然后有一些 DJ 说啊，我听了第一首歌我有点吓到，为什么会打这样子的歌？我说啊，不会很好吗？他说啊，没有啦，跟你以往的有点不一样这样子。那为什么会选这首歌作为最先跟大家见面的呢？我觉得其实这首歌听起来它是蛮有，它有重量，嗯，可是其实它的意思是很轻盈的，嗯，像想奔跑，想拥抱，我又起飞了什么的，就是其实他的感觉，很明亮的，我觉得。可是他的曲风又很有点另类，有点沉重，所以我觉得他对比蛮有趣的。而且我觉得听这首歌的感觉是有那种自由的飞翔、即将起飞的那种感觉。对，对，可是又不是好像很轻快，就是它有一种对比，我觉得。而且在这首歌里面，中间还有一段那个就是诗歌。对，中间有一段我念了，就是印度一位女印度诗人写的诗，嗯，然后他是在讲生活。其实它是蛮长一段诗的，后来。去用了他的最后一段，他就是在其实网络上应该也看到有一些翻译的部分，他就是讲说，直到你经过了就是种种的挫折，然后直到你的梦想破灭，就是你如果没有经历这些东西，你好像没有活过、嗯、就是这些好像都是生活的一部分，而且也蛮有哲理的。对，然后对，我觉得这首歌对这首歌还会加很多的深度，所以就把它加进去了。嗯，我帮网上的朋友问两句。好啊。一个网友叫不知道说啥好，他说：“燕姿，你是不是很喜欢印度呢？”嗯，我很喜欢印度。真的吗？我很喜欢，可是我发现我身边人没有很喜欢，因为每次说：“哎，走，我们去印度。”没有人要去，我觉得。好像在我印象当中，印度还蛮神秘的。就他，而且我对他的了解很多来自于你的音乐，真的很神奇。对啊，印度也是，对啊，我觉得他有太多文，他跟中国一样那么大一个地方，然后文化那么的博大精深，对啊，然后历史传承，对历史啊文化，然后他现在还是有产生很多。很特别的一些现象，我觉得很。所以你会经常去吗？还是我其实也只去过两次吧。我个人很想再去一次，就是去上那个瑜伽课。对，我觉得因为那里是来源，我觉得那里会有一些灵感。嗯，没错。说到这张专辑，网上的朋友马上就开始说他们最喜欢的歌曲，比如说《是时候》，就说他说他非常喜欢的是《明天的记忆》。明天的记忆。嗯。还有另外一个朋友，他太快了。我读一下他刚才说的一首歌是《当冬日渐暖》。对。当冬夜渐暖。他说这首歌他特别喜欢。我也是。他就想知道这首歌创作的故事。这首歌是一首一位叫藤井树写的歌词，然后他之前已经发表过这首歌，他自己也唱过这首歌，然后我在听，其实我唱的这首其实跟他的那个曲调是完全不一样的。你把它改了？就是其有一个叫小强，嗯，蟑螂小强没有，小强他写的曲，然后我听了我就觉得，我一开始听我以为我就想说把那歌直接跳过，然后后来因为我爸就叫我再听一次，他的歌词其实是很有一点，就是他在讲时间嘛，当冬夜渐暖，当大海不再那么蓝。嗯，当月色的纯白变得有点阴暗，因为你就觉得好像长大了，很多东西都变得没有那么的鲜艳，没有那么色彩，没那么的绝对。然后他就一直在讲时间流逝，然后其实他最后一句是重要的是我们如何爱过那一段，所以他
就想说，对啊，长大好像有时候会有点迷茫，可是其实我们经历过很多好的东西，它还是一个正面的一首歌曲。嗯，听燕姿这么说，我觉得整张新专辑会有一种全新的感觉。然后它既好像是有一个连贯的一个主题，但同时好像每一部分都透露了在生活的某一个片段里面的一个感悟。嗯，我觉得这张专辑比较，因为它在讲时间比较多，就是我觉得可能跟我一起有过一起走过来的歌迷啊，或者说可能年纪成熟一点的听众朋友，他们其实会比较有那个感触。对对，没错，我觉得也是。然后网上的朋友就说说说 MV 吧，因为刚才我已经问了工作人员，就是我们现在能看到的是《世说新语》的 MV，那么接下来听说还有四五支 MV 要跟大家见面呢。对，我目前拍了两支半，我们都还没有看到，是不是可以提前？我自己也没有看到。有啦，我昨天晚上看到初剪，第三支还蛮好笑的。是哪首歌？第三支是空口言，第二支是当冬夜渐暖，对，然后第四支就是我们在讨论的部分。嗯，第四支所以还没有，对，还没有完全出来。对，而且我现在问，我觉得网络上的朋友也会纷纷给不一样的意见，因为我们也问过了。是网上的朋友是在问，说是邀请张艾嘉来拍摄这个《明天的记忆》这支 MV 吗？这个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因为正在完成当中。还有一个刚才说了第三支 MV 空口言，就觉得你听那个名字，你会想他怎么空口言，就是你讲的话都是空，就是没有、没有去行动，对不对？对，没有行动，就是讲而已，这样子。然后网上朋友说那支 MV 里面出现一个马灯，对不对？因为我在拍 MV 的时候，他那个灯很夸张，那个马就比人大四倍这样，可是他灯只有一盏，很好笑。还有网上朋友说180度一定要拍 MV 啊，因为很好听。对，之前 DJ 也是说要拍，我不知道。但每首歌都很好听，每首歌都要拍。对，拍十首，十支。说到这张专辑，因为3月8号才要跟大家见面嘛，所以很多朋友都充满了期待。不知道燕姿自己会觉得这张专辑会有什么不一样，会自己的期待在哪里呢？我只希望大家会喜欢，然后，因为我常常想说，如果这张成绩没有那么好，我下一张要做什么，但还是会想说，哇，我还可以尝试什么。可是这样目前我觉得反应都蛮好的，我觉得还不错。就是说，因为之前怕说会不会太有些东西太成熟，或者太那个意识形态这样子，但我觉得好像现在的人都接受度是蛮大的。而且燕姿也说，随着歌迷年龄也在成长，其实他们对生活也已经有一个新的看法，就会在你的音乐当中去共同成长。比如说网上的朋友一直在说有4年的时间吗？好像昨天才看到你在唱歌一样。真的，你自己会觉得4年的时间花就过去了吗？我觉得是11年一下子就过去了。对，因为有时候想以前哇啪啪啪啪啪做的东西确实是挺多的，然后有时候也不知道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的时间点是什么时候。对啊，说到11年，网上的朋友也很有感触。有一个网友说，是11年前的我还是一个小学生，我捧着你当时还是磁带的专辑，很幸福的就跑回家里。还有说，他说他另外一个网友，他说他从初一到大四一直在听你的歌。哇，很多的歌迷真的是成长。他说他是从小学6年级，好像那如果这样算起来，他们都已经要步入社会了嘛？对对。那我觉得其实要步入社会的朋友那是下一个关卡。就是说其实我因为我第一份工作是歌手，然后就哇一下子就学了很多东西，然后一下子也没有马上的去吸收啊了解这很多东西，就没有时间让你停下来去想。对，所以我觉得
有时候要，当然现在不是时候，我是觉得现在很多歌迷还是很年轻那个状况，我觉得可能要过几年他们会更了解这张专辑，有可能。嗯，那就是我这个年龄的歌迷是比较了解你的。对对对，我觉得是。哎，但我不知道你几岁。我觉得我为什么会听这个是说，好好冷，你知道吗？不然问我几岁。那有什么关系？嗯，说到这张专辑的时候，一直有朋友说出现了一个新的形象的燕姿。嗯，包括以前的短头发到现在这种长发，嗯，这样的改编是刻意为这张专辑这种感觉去营造，还是长发的部分其实就是就留留留，然后就那公司就讲说，哎，就不用剪了。我想说 OK。 那以前短头发是要维护的吗？就是说因为你一直都那样的形象，所以短头发是要一直剪的，它才会有那个型。我的意思是说，那是公司要求你必须维持这样一个形象，还是是因为他们希望有一个比较一致的一个样子，但其实到后面也没有太多的那个，所以其实燕姿自己还是蛮希望能够哎看看头发。我都好，我现在长了我就好想剪短，我觉得很麻烦吗？对。嗯，还有很多朋友说这次来做宣传啊，希望也能够多跟内地的朋友多见见面，包括比如说像一些节目啊，都有一些通告啊，以及演唱会。哎，很多人在问，演唱会目前没有这个行程，不好意思。不过我相信会有这样的机会嘛，对不对？对。还有这个签售活动，北京签售，哇，不要打那么多那个感叹号，我可以给。给大家看签售会，能看到没有？在哪里？哇哇哇！全是在说签售会。签售会，他们还在讨论，还在讨论中当中。现在是看到的画面是这样吗？对，现在看到这个画面是这样子。Okay. 然后你看这里，你可以直接去看这个聊天，然后也可以看微博上面的，是大家在说，对不对？嗯哼。有什么可以问网友的吗？问网友，让他们来回答你。那我来问第四波要答什么？啊，对，问问大家，对，第四支要跟大家见面的歌曲是什么？哈，哇，你一看就大家都说要来他们的家乡，天津，对，成都，对不对？成都，激动激动，时光小偷180度，时光小偷会拍 MV 吗？就是不知道啊。就是因为都可以，然后有些对，哎，突然当，对，可能是有点问题，没关系。嗯，来，我们来继续聊。好。对，完了，全是各种各样。哇，好多城市应该你还没有去过。有，都去过。内蒙就没有。内蒙就没有。刚才我看有朋友说内蒙的草原上去拍 MV 吧，所以一定很好的。我还没去过。哇，那这次希望能有机会去。对。嗯，那说到这张新专辑，我们刚才聊了有造型的部分嘛。嗯，对对。上海，我常去耶。嗯。这位朋友。还有哈尔滨，对不对？深圳等等，很多很多很多。嗯。武汉也常去。嗯，长沙有没有很想去的地方，或者印象很深刻，就曾经去那儿宣传，然后觉得那里当地的歌迷。乌鲁木齐我去过一次，我觉得好特别。新疆乌鲁木齐？对。为什么特别？是就觉得很特别。然后我们去他的那个市场，然后看他的香料啊，看那，然后吃那里的羊肉，然后觉得有异域风情。好吧，好吧，好棒。他们有没有跳那个维吾尔族的舞蹈或者歌曲给你？没有，可是就觉得哇，那里的人都好，长得很特别，长得很特别，对，就好像很漂亮这样。嗯，那在这次的我们这张新专辑的宣传过程当中，最近还会有什么计划吗？其实目前就是宣传比较多耶。北京，然后再去台北，然后可能会再回来内地这样子。嗯，有没有朋友说这张专辑其实有点不太那么商业化？嗯，我觉得因为其实做专辑商业化，就什么是商业化也好像你变得有点模糊了。最重要的还是
我觉得歌词啊曲风啊都是自己那个最原先有感觉的，其实就对了。其实你设计太商业或者不商业，我没有刻意去设计它，就是哇要走比较个性还是什么，我觉得就是比较随性的去做这样子。嗯，就像网上朋友说喜欢燕姿也是因为她的这种随性。嗯，还有这个朋友问，他说燕姿你身上的这种文艺范儿，文艺女青年的范儿是不是受爸爸影响？你先明白什么叫文艺女青年吗？就是读很多书的女生。对，就会有你跟这个好像是这个社会有一点点这个有点点区隔，更有自己的想法，更随自己的心意去。我好像从小就是这样，然后对唱歌对很多东西会有很多的感触，而且会放很大，就是一首歌或者一个故事书或者一部电影，它会让我沉醉很久。所以我一直觉得我的工作是很，我很幸运找到这样子的工作，因为我又可以做这件事情，然后也偶尔也可以做很有意义的事情。所以用自己的步伐，目前来讲我觉得是自己给自己最好的一个礼物，因为你这样子你才会做得比较安稳，然后也会做得比较安心，每个步骤都是对啊，这是你想要尝试的东西。嗯，是受爸爸影响吗？我爸爸是一位老师，我爸妈都是，他们是其实我要做歌手的时候他们是蛮关心的，因为他们会觉得歌手是一个好像很漂浮、很对浮躁、浮躁的一个工作。然后那时候他们其实就是希望我先把大学先读完歌手的部分就是试试看，然后他们也没有太多的期望这样子。可是后来他们渐渐的有比较也想融入我的生活跟我的一些想象的一些东西。网上的朋友一直在问北京的签售会，那我们再说一遍，就是现在还没有这个计划，但是有了计划呢我第一时间包括通过新浪微博这样的方式跟大家来推荐，对不对？对，预告时间。那还有很多朋友说，是除了这张专辑之外，现在的燕姿有没有考虑在其他领域方面去尝试一下，例如演戏，对不对？出书，对不对？等等。出书我一直觉得我不够那个，我觉得我的文我是有一些想法，但是我不够，我觉得我的书念的还不够多。就说因为我大学学的是商科，我没有学像哲理啊，或者说一些值得挖掘的东西。我觉得对，因为很多的艺人出书可能会出写真这样的，对对对，比较普遍，但可能燕姿希望自己出书是真的会有什么感悟啊，或者对对对对道理跟大家分享，会比较有一些可以看的东西。对。但关于刚才演戏的部分呢？演戏的部分其实我有一点我很想做这件事情，但我觉得那个缘分没有到，好像也不敢去想。那个缘分是什么概念呢？就碰到合适的。就是其实都有一些邀约，可是好像那个角色一直都是一个会弹钢琴有才华的女生。我想说那我每天都在扮演的角色，我想要演点别的东西。那可以先通过自己的 MV 去尝试一下吗？好像可以耶。可能要设定角色什么的，我不知道。哇，超赞小王子这位新浪网友，他说下一张专辑不会再让我们等那么久了吧，可以吗？下一张专辑就一样啊，就做好了就跟大家分享。哎，你这个问题回答得很滑头，就是也不会说多少，做好了就可以啊。对啊，对啊。但还肯定会是继续的在音乐方面去努力，然后
有更多的作品给大家。我希望是因为唱歌还是我的最爱。那这张专辑会不会有遗憾呢？因为可能在那么多300多首 demo 里面，可能有一些歌是被迫要取舍掉的。没有，我觉得其实都做得挺顺利的。虽然花的时间很长，就是每一首歌的那个取舍其实会做不完的，因为每一个乐器有不一样的弹法、音色，然后特色，你要什么时候放什么乐器，哇，那个是看听不完的。对，我能问一个私人问题吗？可以。我一直觉得燕姿的歌是有一种空灵或者就是很特别的感觉，这种感觉是学不到的。比如说我们也会去 KTV 唱你的歌，可是总是抓不到那个感觉。不会啦，比如说我记得有一首歌叫，就是之前的叫同类。 OK， 很难唱。不会，同类风停了又吹。对啊，对，我觉得你会怎么去，有什么样的味道，就是我想让你去教一教大家。哦、oh, OK， 来大家来学唱歌。其实唱歌最重要最基本的就是要音要准嘛，音要准。 Do Re Mi Fa Sol La Ti Do， 然后你每一个 key 都可以嘛，然后就另外一个最重要的，哎，这是基本，可是你要怎么把基本变成好？我觉得是你要歌词的领悟，那个是很重要的。就是那我也领悟这个歌词，我也知道什么意思。难道是不是我唱的时候应该去想象那个画面呢？不是，没有。我觉得你不一定要想象一个画面，可是我觉得最重要是歌给你的意义是什么？为什么有些人唱歌你会觉得哇好感动哦？因为他其实在唱这首歌的时候，他知道他在唱自己的故事，或者说他已经在那个环境里面了。所以其实唱歌啊，做其他东西都最重要是要你投入的时候，它就会叮叮叮叮叮加很多分。对，所以要投入是最重要的。是我代表学生提问。 OK， 我很投入，我也理解的歌词，但是我没有。但我觉得像有时候你们唱 KTV， 对啊，你们会跟着唱，可是你如果可以做到不要跟着唱，就说你在讲的那个时刻，你就是在讲的那一个时刻，那才是最对的。你要记住孙老师今天说的话，在讲的那个时刻。对，在念风停了又吹，就是说你不能风停了又吹，那个是不一样的。可是你在讲风停了又吹，那个感觉是不一样的。对，啊，我明白了。我觉得有点那个意思，就是你就像我们学那个主持嘛，学播音，就是你在读，但其实你不在读，你是在说这个意思。是，其实你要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因为你只要念的话，其实每个人都会啊，对不对？你念台词或者什么，其实每个人，可是为什么有些人就觉得喂特别生动，你特别想听他讲话，因为他在讲那个东西的时候，他在那个环境里面，他想知道那个问题，或者说他想要表达的那个东西，他完全在那个时刻，所以那个是最重要的。网上的朋友说，《世说新语》后面的转音部分是怎么唱的？《世说新语》哪里啊？那么一天，时间停止了，才发现原来心在哪里啊？我不知道哎。就大家听着好像可能它是转音，但对你来说，你唱的时候你就觉得应该那么唱，就没有去那么想，对不对？这就是大宗师的厉害。不会，就觉得很厉害。练一练就好了。是吗？对，练习也是很重要。可以给我们一些信心哈，可以去 KTV 唱你的歌，练习更好一些，练多几遍，因为很多东西都是练出来就变习惯，对不对？真的。好，我们有信心，我绝对相信这个。所以在孙燕姿，比如说你刚出道那段时间，也是经常会通过练习去。没有，我觉得我出道有些没有，我出道有一些有一些现场，我觉得是可怕的。可怕。
对，就是我觉得有些现场，因为我没有，我不够成熟，所以有些现场会觉得在飘，我就是都不敢看以前的一些直播。但到后面因为就比较有自信，而且练了很多了，所以、你知道有不是有一本书，他们说你只要做好像是一万次，是不是？你知道同一个东西做一万次，你就是那个事情的达人。对，就是说如果你对、一直在练习，一直在做那个东西，你就会变这个流里面的第一名。哦，我觉得网上很多习惯很多网友有点得寸进尺，他们说既然刚才燕姿有在《世说新语》转音部分那地方清唱了一点，他们就想可不可以再唱一点，唱你看还点歌挺多的，点180度的当冬夜渐暖的，你有没有可以满足大家的？看一下歌词。其实我觉得记歌词也是一个很厉害的事情。其实我有记啦，但既然要唱，不如来唱好一点。当冬夜渐暖，当大海也不再那么蓝，当月色的纯白变得阴暗，那只是代表快乐不再那么简单。你看我现在就照着念，就觉得好像少了一点点东西，对不对？因为我还没有背起来，但我背起来我一定唱得很好。我有背起来啦，我只是刚好你觉得你刚才唱的不很好吗？我觉得已经很好了吗？可以更好，再唱一首。还有网上朋友一听你开口唱，他们就哭了，天哪！180度，圆圆的过渡 ，OK。所以现在是大家看你还会不会唱，我不会勉强你的哦。好，如果你自己想再唱多一点，那我觉得很好。听 CD 会比较对啊，会有不一样感觉。对，这张专辑录的时间很长吗？录制的时间差不多，录音很快。对，我觉得像你可能有一些歌就一遍就录完了。没有啦，还是有些时候那个歌词有点绕，像空口言啊就比较难。难那个顺。哇，这里有一个叫燕窝未知疯狂，他说燕姿，如果你能够来我的家乡桂林的话，我就去买你1000张专辑。哦，你先买好不好？你先买1000张专辑，我们先安排桂林旅程。今天也特别的开心，因为我知道我们的时间确实是有一定的这个限额哈。但是很感谢孙燕姿能够来到新浪跟网上的朋友交流。现在燕姿也开通那个新浪微博嘛，有可以看到大家给你的留言，包括对我今天刚刚有留言。然后大家看听了你的新专辑的一些感悟，也可以在新浪微博上去跟你一起来分享。是。还有一位新浪网友叫第一天爱上你，他说我相信这张专辑肯定会在今年横扫各大的颁奖典礼。希望是。而我相信这张专辑会让更多的人会非常的喜欢。会能够听到这张诚意的燕姿的作品带来的感觉。对，谢谢，希望我也能早日在3月8号拿到新的专辑。对对对，我也是。最后跟网上的朋友再说两句，我们就要结束了。OK， 谢谢新浪，然后谢谢网络上的朋友。今天很开心可以来宣传这张专辑，然后网络上也可以看得到《世说新语》的 MV。目前还在努力当中，希望可以把多一点的歌曲，然后把它好好的宣传，然后好好的跟大家分享，然后希望之后打歌顺序大家都会喜欢。谢谢燕姿，谢谢帮大家带上，就是新浪微博要多多支，然后呢多发一点私家照片。哦，好的，马上。是，今天非常的感谢孙燕姿来做客新浪，也谢谢我们非常热情的新浪网友。
之后大家可以多发一些话，我可以给燕子一起看这个直播屏幕里大家的讨论。然后也感谢一鸣造型，那我们聊天先到这里结束了，再见，拜拜拜。